旅行中最期待的就是品尝各地美食，但是总得先付出代价，排队排好久，腰酸背痛，不下油。旅行中带回满满战利品，好开心，但是大包小包，肩颈酸痛，不下油。今天居然走了20000步，难怪小腿好酸痛，不下油。对了，还好我有普拿藤肌力，能有效缓解各种酸痛，而且深入渗透，超快速有感啊，多么做爱哦。出门在外最期待看到沿途美丽的风景，但是酸痛总是突然来报道，还好我有携带方便的肌力镇痛乳胶，用擦的3倍更有效，而且清爽不黏腻，远离酸痛 so easy。 我的旅游最长旅伴普拿藤肌力。